過我哋嘅功課啊！估唔到今日喺呢度交功課，有冇壓力？有冇壓力？好大壓力。原來發現問你是我的家屬吧，原來我已是那流浪之點，我明明分開，為何打這樣號碼？你可會肯不解我，怎不收了他？我知不該，但是不改，在我總流浪的愛千里之外，聯繫還是依在。有沒有一絲半點傷悲？要是我今晚讓你調戲，問那可恨夕陽，講得通宵下飛。有沒有一絲半點歡喜？在無人以後來煩住你，若覺得將這責任交出離奇，是我自私今生最可傷與令人氣，只想是你。誰聯絡你？若我在某冰處遇難，教你苦痛亦算那些浪漫，甜蜜那陣時光掛日子，總講到帶淚眼，誰料情感無神真假設太簡單，你有沒有一絲半點傷悲？只是我今晚已被轉氣，問你可肯即夜講得通宵下飛？有沒有一絲半點歡喜？在無人以後對面對面，若覺得將這責任交出離奇，命中的人形，只想是你，想是你，想被面記，即使淡淡微微，就算在心裏飛燕飛上斜，唯願相可想你，可惜最美地個運氣一起。有沒有一絲你，要是我今晚話到嘴邊打住，早撇落路人，尚有幻想是大忌，這豪華的歌場面應手機，就算死亦別再相結離。若覺得這當作劇真的好完美，在告別式給我帶淚哭喪的情人，只想是你。